姐妹们，软软糯糯的五花肉，今天炖成又软又烂的。哇！哇！哎呀，好香！肥而不腻。哎呀，好香！家人们，鸡冠子油，看羊仔烧的香不香？好长时间没抽烟，我都想你们了，是不是？记得给俺点个小红心，加个关注，谢谢您的。然后喜欢吃这口的啊，看做的有没有食欲，想要教程的，羊仔啊，行不行？过瘾过不过瘾？太过瘾了是吧？哎呀，太过瘾了！看你吃都馋了吧？给我来一块尝尝，来小块尝尝。哎呀，哇！整的挺辣乎。哇，想解馋起来这个，超级过瘾。